关注社区动态，欢迎收看大柔佛3分钟。傍晚好，我是静恩。犯罪集团祭出新招，走私咳嗽药水制毒。他们雇佣2名新加坡籍华裔男子，从大马提货，再用豪华休闲艇载货至公海，将货交给外国买家。但2名男子在码头准备开船出发时，即遭警方逮捕。新山南区警区主任拉务近日联合水警行动部队第2区南区指挥官在拉尼召开新闻发布会说，这是柔州警方今年破获最大宗的咳嗽药水走私案，一共起获5大桶，总计130公升的咳嗽药水，总值75150令吉。根据警方初步调查，相信犯罪集团在大马成功取货后，或将利用咳嗽药水作为原材料，混合其他毒材料制成毒品，再销售至外国市场。拉务透露，嫌犯每走私1桶咳嗽药水，可获酬劳120令吉。而警方突击的那一趟走私5大桶的咳嗽药水，可让2名男子赚得600令吉酬劳。警方初步调查得知，嫌犯每次只走私数桶咳嗽药水，并且用捕鱼器具遮盖桶装咳嗽药水，平均每晚可走私5至6趟。警方是在马西施尼邦海滨码头展开逮捕行动。2名男子乘坐的休闲艇价值27万令吉，是在新加坡注册的。大马警方将联系新加坡警方展开调查。接下来，22岁中国籍男子涉嫌跨国绑架1名15岁中国籍女孩被捕后，今早被控以非法秘密禁锢为目的的绑架罪名，在新山法庭面控，被告不认罪。根据控状，来自中国广东东莞市的男被告黄小南，于今年11月24日下午在新山一家酒店绑架受害者，并在密室秘密禁锢他，因此抵触刑事法典第365条文。被告在听取法庭通译员以华语读出控状后，否认有罪。主控官阿米拉向法庭指出，本案抵触的法令不准许被告保外候审，加上被告在本地没有近亲，因此他建议法庭不允许被告获得保释。承审推事最终不允许被告保外候审，同时将案件定于明年1月27日过堂。被告的代表律师吴宝玉指出，被告是在新加坡一所大学求学的学生。根据目前掌握的资料，被告与受害者不相识。最后，古来太子城国中4名初中生组成的 F1 学校赛车队拉样，将代表柔佛州参加明年2月在吉隆坡举行的 F1 在学校全国赛。预计全国共有50支队伍参赛，争夺全球总决赛的门票。F1 在学校是一项全球规模的青少年比赛，通过模拟 F1 赛车，激发学生对科学、技术、工程和数学的赛事，同时获得 F1 官方认证。该校之前组成的 Nova 队伍早于2022及2023届的全球总决赛中斩获东南亚区冠军以及全球第9名，同时在 F1 赛车环节勇夺全球第8名。拉样团队负责工程设计的赖仁熙透露 ，F1 赛车模型必须采用工业软件设计，模型配置2氧化碳系统，比赛时在20公尺赛道奔驰斗快。每一场赛事，主办单位会规定 F1 赛车的结构，团队必须通过革新设计，打造稳定且结构平衡的赛车，并且需要不断测试才能成功。整个备赛过程会制作至少3到4个赛车原模型，而车身的重量是关键，必须提高循环进气量才能跑得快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更多社区动态请继续留意《新洲日报》、《新洲网》。